觉得大学那几年是很重要，但我还未知道我想入什么系或者揀什么科。为什么不揀音乐系呢？你既然都这么清楚你喜欢的。越唱越强，假想波折未去想，因为自己都未有那个信心。我最初面红，现在双眼通红，青春有限，二十岁头嗰啲日子，我觉得系即系你行边条路就系嗰阵时决定咗，即系可能你去咗打工咁样之后，你就喺度打工。我再不面红，但愿不再冲动，爱到入城大也分开，预计之中。不想坐 office 坐成世，好嘥。我觉得人生咁短，应该要试多啲唔同嘅嘢。但系我都唔知道我自己想点。大家都跟着世界走，即是没机会真心了解自己想做些什么。好可惜。